小米在这晒太阳呢，太聪明了一个宝宝。小米，你晒太阳，你太聪明了，十分聪明。你都知道这暖和了，你看看。小米，你十分聪明啊。热不热？小心点啊，防晒。小米，防晒好吧？快看呐。小米，你是打滚啊？你打滚，你太棒了，你就会擅长打滚是吧？你能不能抓只动物看看？不要整一些有的没的，行吗？不要整有的没的，打滚能当饭吃啊？小米，打滚你能当饭吃吗？告妈妈，打滚能当饭吃啊？小米，早上起来练功了，小米，早上大清早起来练功，喂，继续练。晒太阳练功啊！他知道外面暖和了，我也出去暖和一下了。小蜜聪明的了，看，小蜜聪明了啊！